现在准备来到这个马赛港。马赛是法国第二大城市跟最大的海港。在城市人口这边大概有接近到100万左右，如果加上周围的人口，大概有123万。该市被三面石灰岩山丘所环抱，景色秀丽，气候宜人。马赛港濒临地中海，水深的港阔，没有一个急流险滩，所以万级的游轮还有货物轮可以畅通无阻的部分。因为在整个西部，我们还有一个陇河跟平坦的河谷，跟北欧跟联系，也是可以是。那地理位置是得天独厚的部分哈。港口这边有成了马赛，还有拉维亚，还有罗斯跟圣路易斯四大港区组成，年货运量高达有1亿吨的部分，在法国对外贸易是最大的门户。马赛拥有2500年的历史的古城，马赛的港口吞吐量仅次于英国的伦敦，还有包括利物浦，成为当时世界上的第三大港的部分。那还有这个小港口呢，是普罗旺斯的首府，它沿着地中海沿岸呢，是非常大的一个商业港的部分。再来马赛呢，这个是最早是整个法国历史悠久的城市，始建于在整个公元前6世纪，经过几次的世纪衰没之后，最后在10世纪再度兴起。在1792年法国大革命的时候，马赛人高唱莱茵河战歌进军巴黎，激情的歌声鼓舞人们为自由而战。这首歌最后成为法国的歌曲，称为叫马赛曲的部分。一般的市区的一些的景点呢，有一个圣母加德教堂，还有包括伊芙堡，我们这次也会去伊芙堡的部分。从这边马赛可以再往再开一个小时，可以到阿维尼翁的部分，古旧妓院，那还有包括一个龙上宫。马赛港分成一个老港跟新港的部分，在老港是城市的港湾，那现在是一个游艇的码头。在新港区的部分呢，在西面，这属于仅次于荷兰鹿特丹，的一个是欧洲排名前5名的港口。那我们所知道的马赛区就是诞生现在这个地方的哦，也就是法国的国歌。所以呢，马赛充斥了浑浊异国的气味，因为呢，这边可以有靠近北非，所以是阿尔及利亚、突尼西亚，还有包括摩纳哥的一些的移民呢，都会来到这边。尤其在第一次世界大战的时候，到整个法国的马赛之后，法国政府就让他们合法居民的，而且他们的生育能力啊，特别特别强的部分哦。好，我们现在正式的进入到整个马赛港口的部分一样啊，还是有可以看到，在整个左前方这边的进来还是有那个 U-Bike， 是整个法国荷兰的免费的租借整个自行车的部分。我们现在会来参观叫做欧洲跟地中海的文明博物馆，6月17号才完工哦，在2013年，所以大概现在在一个月。可以看到那个左前方那边有个黑色的天桥，那是可以通的，总共有4个部分。接下来等一下我们会去参观一个叫欧洲跟地中海文明博物馆，在去年的2013年的6月7号在法国马赛开馆的部分。因为每一年呢，他会选这个文化城市的部分，在今年由法国的马赛得到的部分。那这边的马赛博物馆非常非常的漂亮，它是介绍整个地中海文明一个古老的一个博物馆。法国政府呢花了1.1亿欧元的部分，也相对大概是15.66亿人民币的部分，而且中间也会有2个行人道，把一个12世纪的古老的城堡跟博物馆连接起来的部分，所以的是整个实际上致力于整个地中海文明一个马赛的文化和文物的地标的部分哈，我们会在里面稍微参观一下，然后再远眺整个马赛港。好，现在的报道完毕，好，再讲现在的时间是2014年的7月16号11:05。